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韩厨艺。冬天天气寒冷，吃大鱼大肉容易长肉，所以平时要多吃点白色水果和蔬菜。那今天就用白萝卜和梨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喝的汤品。首先准备一个白萝卜和一个梨放入盆中，用流动水把它们打湿，跟着在梨上撒适量的盐，搓洗，把梨的表皮搓洗干净。接着在萝卜上也撒适量的盐，把萝卜搓洗干净，全部搓均匀后，把它们冲洗干净。冲洗干净后放菜板上，再切掉两头。这个萝卜比较大，切一半就可以。再把它改刀切成薄片。俗话说，少吃二瓜，多食三白。二瓜就是指西瓜和甜瓜，这两种水果都属于寒性水果，尽量少吃一点，多吃了对身体不好。而三白是指银耳、白萝卜、许梨。冬天多吃白色的食物，对身体好处特别多。切好装入碗中，加入清水，加1勺盐，把萝卜片清洗，这样可以去除萝卜的辛辣味。控水捞出来，放另一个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把它淘洗干净，洗去萝卜上的盐分。再控水捞出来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朵银耳，放入碗中，加入清水，放一旁浸泡5分钟。这个时候将洗干净的许梨切成4份，把核去掉。再切成薄片。冬天多吃许梨，它的水分充足，多吃对身体的好处非常多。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跟着准备几颗红枣放入碗中，放几粒枸杞，加少许清水把它们打湿，加少量面粉抓洗，这样吃起来更放心。毕竟红枣和枸杞上面的褶皱很多，容易吸引灰尘，所以在食用之前一定要清洗。最后用流动水冲洗干净就可以了。装入盘中，用剪子把红枣肉剪下来，放一旁备用。这个时候银耳已经泡发好啦，用流动水冲洗干净。洗净后放入盘中，用剪子把白色部分剪下来，黄色部分就不要了。秋冬季多吃银耳，对我们的身体也是有很多的好处。再把它撕小一点，跟着准备一个砂锅，把萝卜倒进去，许梨块倒进去，红枣放进去，再把银耳倒进去，最后放几颗老冰糖，
加入没过食材的清水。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烧开。水开后转小火炖25分钟。20分钟的时间，把枸杞放进去，搅拌搅拌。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了，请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帮忙转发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点赞和留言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非常的感谢。盖上盖子，继续炖。时间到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非常好喝的萝卜雪梨银耳汤就做好啦，味道甘甜，里面加了红枣、枸杞，营养更加全面。银耳吃起来非常的爽滑，特别的美味。冬天天气寒冷，大家一定要多炖点白萝卜雪梨银耳汤来喝。这里要是不喜欢吃干的，可以把汤盛出来，量温热，直接喝汤就可以啦。个人觉得一起吃更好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我是小韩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